样，两边，嗯，因为本身有眉毛手的问题，我觉得这样做起来蛮好看的。欢迎大家收看《乔林日志》。我今天来一格这边补眉毛，因为我的眉毛十二月做的，然后到现在那种六 D 效果的感觉都已经掉了，然后我今天来补，然后现在正在上那个皮肤的麻药，先敷着这样子。噔噔噔，我现在进来房间了，他终于有床了，这边超忙的，现在才有房间。那个是什么？刀片。哦，你对，这个是每次来都用新的嘛。嗯。我都不知道你在拍我。我没有拍你，我拍我自己。啊，好看。这边。对啊，左边都变得没有对称。因为都掉了，这整个眉毛都掉到七七八八了。像你这个眉毛啊，嗯，说白了哈，没有什么毛的，没有形状。嗯，来留着给你修。会痛吗？不会。那就叫我痛吧。嗯。你好黑哦。这个上面还是颜料嘞，还没上色嘞，等一下擦掉都没东西的。嗯，你还以为有这么做一遍就有这么深，我就擦掉给你看。嗯嗯嗯，我倒喜欢这么黑，我黑。你喜欢那么黑啊？比较太黑了也，太黑了容易，说实话哈，会变青色，所以也不可以做到太黑。可是我朋友是变咖啡色。你觉得右边要比左边的好看？哪边？这边啊。嗯。其实眉毛两边哈，有一边是比另外一边要好看。嗯、这个也有跟眉部也有关系。眉部如果饱满的话就好看，如果是稍微有点凹陷就没那么好看。我的眉毛也是。那个声音好恐怖，好像在刮皮肤。那你把这边翻过去对称，要不然上次这边做的不好看。你看，你如果说实话，你半年没有补，它就会掉到没有形状了。可以，这边怎么一点突突的？加一点点哈。对对，嗯。来，起来我。嗯。可以。一处方向的。嗯。那补上去一下就好看了。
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按订阅、按分享哦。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我有影片上传的话，会第一时间通知你哦。